哇，我的妈呀！有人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这个呢是一款适合户外使用的点火器，它刷新了我对贵的认知。去年我不是给大家介绍过一款200块钱的点火器，我说它就是户外点火器中的劳斯莱斯，谁知道我被打脸了。这一款要400块钱，它就是来自芬兰的等离子防风点火器 Kali。它为什么会卖得这么贵呢？我给大家好好盘一下，然后大家可以讨论一下，觉得值不值？首先，它是充电的，它使用的是电产生的等离子弧，可以瞬间达到1100度的高温。这种电流火焰确实看起来非常的科幻啊，因为它使用的并不是明火，所以呢抗风能力非常的强。第二，它是全身防水的，只要你把盖子盖好，再把这个小卡扣扣紧，它就可以达到7级的防水。而且就算你把它掉落在河里面，它也可以漂浮起来，不会沉底，把它捞起来就可以继续使用了。但是有一点必须要吐槽，就是它这个卡扣扣紧了之后真的很难拿下来，所以每次用之前都很狼狈，可能是为了防水吧。第三，它除了是一个点火器之外，它还是一个手电筒，有2档的光源可以调节，亮度是100流明，应急使用是 OK 的。它还有一个看似很贴心，但实则我觉得有一点点脱裤子放屁的功能。当我们把盖子打开的时候啊，它的手电筒是打不亮的，它是担心大家呢在点火的时候啊，可能会不小心按到手电筒的开关，然后亮瞎别人。但还是挺贴心的，感谢它啊。当然，它也有伸缩杆的设计，这一点也极大的增强了它的户外性。当我们点火的时候，可以安全一些，远离火源。它也送了我们一个收纳袋和小挂绳，可以把它挂在身上，还是挺帅的。总的来说，这一款等离子打火机啊，不是点火器啊，不仅能源环保，而且呢可以抵御强风、雨水、霜冻等极端的天气，而且还有手电筒的功能，确实是蛮适合户外使用的。但是呢，价格也确实让人望而却步。家里条件好的还是可以考虑一下的，应该不会再有比它更贵的点火器了吧？希望以后不会被打脸。